教授好，我们有问题想要请教你。怎么啦？有什么事吗？我们想知道吸管历史跟典故啊。平常上课都没有在注意听，对不对？我就大致上再跟你们讲一次。吸管是美国的马文史东在1888年发明的。19世纪美国人喜欢喝冰的清淡香酒，为了避免口中的热气减低了冰动静，因此喝时不用嘴直接饮用，而以中空的天然麦秆来吸引。可是天然麦秆容易折断，它本身的味道也会渗入酒中。当时美国有一名烟卷制造商马文史东，从烟卷中得到灵感，制造了一支纸吸管。适饮之下，既不会断裂，也没有怪味。从此，人们不只在喝淡香酒的时候使用吸管，喝其他冰饮料时也喜欢使用吸管。塑胶发明之后，纸吸管被五颜六色的塑胶吸管取代了。所以今天我们在查字典的时候，做这个单字，可以查到麦秆和吸管两种意思，就是因为吸管是因麦秆而来的。哇，真是受益良多，真让我越来越想了解吸管。那你想看吸管的制作过程吗？我们这个礼拜可以去看看。方便哦。可以啊，加热这么方便，那车钱跟那个油钱都算你的就好了。就到吗？资料说他已经到了，那我们现在过去找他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叫管教授。
没错，吸管呢，不要小看它，除了喝饮料之外，还有其他的妙用。那我们今天要来介绍一下吸管可以干什么。好，那就是如果你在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，你们有空的话，可以拿出一支吸管跟我一起练习，随便一支不管什么 7 的，全家的都 OK 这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示范一下我要做的东西。我们今天要做的东西呢是叫做虾子，这个做出来不太能吃，这样好不好？然后大家先注意一下。好，那第一个步骤就是这个吸管嘛，就是一定要拿弯的吸管好不好？就是不要拿直的吸管，拿直的吸管就没有救了，这样。就弯的吸管之后，就是弯的吸管前端跟后段有就是一般的形状，然后呢就把它压平，对，压平。哦，有没有感觉？有感觉哦，对，对，然后压平之后呢，对，记得我们做这个东西不是开玩笑的，要有一把剪刀，对，要不然没办法做完这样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刚刚压扁了嘛，然后从后段就是你取就是整段吸管嘛，取塞1/3，然后把它就是一直剪这样。好，那剪到什么地方呢？就剪到这个，这边有一个，就是刚刚我讲的那个地方嘛，就是中间有一段，就是可以就弯曲的地方，就大概剪到那个地方就好了。好，那是中间嘛，然后现在下面我们刚刚剪断了，下面不是有2/3的部分嘛，就把它搬开来。对，搬开来，搬开来，对，然后它就是一个，我们就把它对半剪这样。好，那一样剪到那个就是可以弯曲的地方，然后就 OK 了。好，然后现在就是真正就是高手的这个阶段来了，这样大家注意看啊，就是刚刚1/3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就是我们刚刚剪的2个长方形，然后就搬开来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就是这一边就是靠近你这边的长方形这一块，就是先绕一个单节这样。好，绕一个单节之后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就围着它一样，绕一个单节。好了，可以站啊，它也可以跳。对，那做这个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老少咸宜，可以跟你的爷爷奶奶一起玩，也可以跟你家的小朋友一起玩，这个非常实用这样。对，那想学的话，请洽电0800XXXXXX。好，谢谢大家。